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一起闯世界，嘿嘿嘿嘿，嘻嘻哈哈闯我的天下，小小火车什么都不怕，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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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ogether， 喜气洋洋是我的家，充满着非一般的力量，心中闪着太阳的亮光，快乐在天与地中飞翔，我们努力追寻着梦想，有着正直热情的伙伴，越过艰辛低谷和高山，尽管遇上风雨和困难，我们坚毅的心都一样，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看见美丽美好明天，拥有勇气勇敢不变，我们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一起闯世界。同宿的烦恼。终于可以美美的睡上一觉了。哎呀！哎呀！懒羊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！没倒垃圾了，几天而已。以后必须天天倒。村长，懒羊羊长期堆积垃圾，都让飓风号生病了。啊？修好飓风号要用上好几天，这段时间里面没法住。那我这几天住哪儿？这还不简单吗？有谁愿意跟懒羊羊一起住的举手。懒羊羊已经跟我们住了好几天了，所以大家都不欢迎我了嘛。没事儿，还有我呢，这几天你跟我住吧。村长你最好了。终于可以睡觉了。哎呦，怕，噩梦而已，有我在呢。有蛋糕。什么时候天亮啊？
村长，昨晚您是不是没有睡好啊？不是啊，我昨晚睡得很香，看我吃东西多有精神呐、村长肯定整晚都没睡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我们之前跟懒羊羊住，也受了不少苦。村长肯定不想让懒羊羊伤心，所以坚持下来了。大家早上好。懒羊羊，哎呦！沸羊羊，飓风号今天能修好吗？无论怎么样，也要等到明天。我帮你，今晚一定要把它修好。村长，难道你也不想和我一起住了吗？怎么会呢？来，我们一起多住几天吧。太好了，我们回房间，您教我下棋。好。村长真伟大。为了争取一点睡眠时间，必须让懒羊羊晚点睡才行啊。懒羊羊，现在还早，拼好这些拼图再睡吧。好啊。终于可以睡一会儿了。你怎么也睡了？村长，这些拼图我之前都拼过好多次了，没意思。我这里有些新款，您要玩吗？不怕，我还有第二招，吃夜宵提神法。懒羊羊，我蒸了一大笼包子，来吧，你先吃一个再睡吧。又可以玩又可以吃。村长，你对我太好了。你慢慢吃，我先睡会儿。懒羊羊，你不能躺着吃啊。村长，我吃完了。看我使出最厉害的发明，提神眼镜，活力护腕，清醒喷雾。终于天亮了，村长。你们在这里干什么？村长，我们知道您昨晚一定是没有睡好，所以我们特意给您准备了这些，让您睡个好觉。你们真乖。大家都不想和我住了吗？可是我睡得很好，我去散步了。昨晚睡得真好，懒羊羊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对不起，因为我们害怕你的坏习惯，所以才不敢和你一起住的。以后你就尽管来和我们一起住吧。我就是说嘛，我哪会有什么坏习惯？不过我现在只想和村长住。看一下，我去找村长玩了。村长，找到您了，陪我玩。
懒羊羊，不管你的习惯有多不好，我都不会嫌弃你的。村长，怎么村长的呼噜声有点像火车开动的声音？路过也能找到羊，我今天太幸运了。村长，芦荟太郎。放心，我不会把你忘了的。好，我有耳塞。老羊顾着睡觉，没羊能救你了。哎呀！嗯、啊？这次你没那么走运了。嗯、啊！村长的呼噜声居然这么厉害！懒羊羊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老羊，求你不要再睡了，再睡我家就没了。村长和懒羊羊不见了，大家快点去找啊！好，嘿嘿嘿，有了！什么事了？飓风号终于修好了。太好了，终于可以自己住了。你们不是很喜欢住在一起的吗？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是三月蓝裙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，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悲伤，这三魂晒着三月起来永远不会自丧，在三月天气拥有家人大笑的力量，虽然我只是羊，我只是羊，啦啦啦啦。